欢迎收看新一期的游戏视频。今天咱们继续来更新一下冲锋吧精灵。在上期视频当中，咱们也是首次进入狩猎场，并且捕捉了一只超越神兽戴欧奇西斯。戴欧奇西斯的一个稀有程度真的是堪比超梦。本来我是想去用它的，但是很可惜啊，它的话是没有超进化形态的，所以说就没有去养它。那这里的话，狩猎场里面有3个不同的地形，所以说今天我们打算去进入第2地形，看能出哪些超越神兽啊。那么狩猎场的这个券没有也没有关系，咱们在友好商店花500个水晶去购买一张狩猎门票就可以了。我感觉500个水晶能够换一只超越都值，非常的值啊！这里咱们直接购买，然后去到这个狩猎场。OK， 来到狩猎场门口。那么咱们上期视频的话是去了这个狩猎岩场，这一次啊，咱们去一个狩猎森林。如果狩猎森林里面的超越神兽跟这个岩场的一个神兽是不一样的，那咱们下次再去这个草原啊。那经过上一次的一个这个体验的话，我们这边就是这个精灵球啊，可以留到做这个超越精灵，看能不能一次性拿个2只超越啊。当然想法是不错的。那这里咱们就直接进入一波。这个场地确实要比那个岩石的场地要好看很多啊。它这边有2个可以捕捉精灵的地方，那我这边的话就慢慢的遇到超越神兽，给小伙伴们展示一波。OK， 第一只超越神兽已经出来，是一只水军。刚才的话，我也是在网上查询了一下泥巴球和诱饵球的作用。首先，泥巴球的一个主要作用就是增加水军的一个逃跑率，并且也增加它的一个捕捉率，就是它的一个逃跑几率可能会更大，但是捕捉它的几率也比较大。然后就是咱们的诱饵球，诱饵球的话就比较好理解了，就是水军的话，你用了这个诱饵球，那水军那个逃跑几率就会减小，但是你捕捉的几率也会减小。反正这2个道具的话就是有利有弊。那这边水军开局的话，咱们先扔一个狩猎球啊，我这里待会儿的话使用一下这个泥巴球，虽然说逃跑几率会变大，但是捕捉几率也会变大嘛，对吧？咱们扔2个这个狩猎球啊，如果它没逃跑的话，咱们再去用这个诱饵球去就是防止它逃跑嘛，就按照这种方式再去捕捉呀。那么现在它的一个捕捉几率会比较小嘛，咱再丢2个这个精灵球，然后再去使用一下这个泥巴球，就按照这种方式去捕捉一下，看一下能不能拿下呀。咱们狩猎场的最后一个超越精灵是这个极冻鸟，因为我还有5个狩猎球就要离开了嘛，这结果1个超越都没有做到，这就比较尴尬。那这里咱们先来一发泥巴球来增加它的一个捕捉概率，但是它的逃跑概率会相对比较低。不是我这一发球你就直接逃走了，好吧？那么有小伙伴们就是说这个有哪种方法可以增加这个捕捉率呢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一波啊。那今天收获真的是非常的惨淡，居然遇到了这么多超越精灵，但是一直都没有捉下。话说小伙伴们，你们玩狩猎场最多捕捉了多少只超越呢？可以在评论区让我羡慕一波呀。那咱们下期视频再见，各位拜了个拜。